大家好，我们是今晚很可爱的手游《宝可梦探险寻宝》。那我今天要把迷你龙喝出来了，或是小火龙。这是什么、啊？安妮阿伟，冷架！哇操！我的艾比来了！大尖叫啊！我好想尖叫、哦！我尖叫了，各位观众，我尖叫了！老子这边飞来一只小拉达、啊，然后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迷你龙的攻略。迷你龙的攻略，别人给我的、哦。等一下，先把它卖掉好不好？拉达有两只，一只把它吃掉啊。相机吸来着你，这不是场游戏。阿伯手也卖掉。希望你以后不会和妹妹选择我。今天先不要介绍啊，今天就要快全档好了。毕竟我们今天，毕竟我们是没有，毕竟我们今天抽到了、啊。然后这边顺便教一下迷你龙的食谱。那迷你龙你要怎么放呢？有人跟我说。大蓝五个，哎呦，真的假的啦？这样就可以倒迷你龙啊？或是四个小彩，四大蓝一小彩哦？不可能啊，彩色的很稀有，所以我要放五个大蓝就可以有迷你龙。感谢你跟我讲啊。好，那今天就在讲五个啊，不，五个大蓝可以得到迷你龙，迷你龙。哦，所以欢迎大家就是跟我说怎么去怎么得到小一些宝可梦一些攻略哈、哦，啊尽量稀有一点的哈、哦。这边是我目前收集到的图鉴哦，耶、yeah ！所以要啊六个哈、啊，还要六回合、哦。那摩格之间这集呢，跟大家要快全囊哦，毕竟我们抽到快全囊了。好。那我们这边可以装两个坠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资讯哦。哦，一旦把我们不携带，是要把它不变石装上去啊。是要把它开起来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就要跟他叫的是这只哦，快卷囊，算是蛮稀有的啦，好不容易得到哎、欸，改掉起来，袂当啦，我皮卡丘够强呢，海星先生能要吧？我想要先把小金鱼进化那些，好，我们今天自己继续喽，很好玩啊、喔，来吧来吧。我们现在是2100，可是我不想打太强了，我们就继续画这个吧。好，给大家看它的过程。那这一块只有碎眼啊，所以我不知道好不好用哎、欸，只有一个技能而已啊。哇操，好烂的快旋狼哦，一敲就半条血，可能是因为等级太低啊。不过好险，这游戏可以一直复活。所以其实也没差啦。哦，继续把他们都带走啊！名字可的呀，
哦，马电石吗？一打三。我太不图图球哎、欸！我操，一直把我推走。哎、欸，我的电球也可以挤推他。我很快居然快扑火了。我好险，我没有挑比较强的。哎呀，快拳真的很烂哎、欸！好，这边给大家看那实战哦，这边那实战。啊，当然你可以练一下，因为可以进化成沙瓦了嘛。我皮卡丘解开一个位置了。但我跟你们讲啊，你们要真的确定你们要练，而不是拿上来玩一玩而已啊。像是我，我可能就练九位，啊，这边把它点进去。宝可梦将人变得，以让宝可梦。让它能够进化，那你们就是练自己想要的，不要去练不应该练的。其实我觉得海星星也不错，那只应该没有龙力吧？波波其实也可以啊。哦，对，当然熟客也很重要，你可以雷火水。我觉得那个不够就直接扩了，不要在那边惊了。我跟你们讲，我操，这样战力才1700耶！尤其玩这游戏，应该每个人都在刷肥吧？主要啦，那可以练自己喜欢的，为什么不要？请别说爱上是一个的错误，让我全都认认得。哦，毒刺水母。哦，我们剩三只哎，哈哈。主要是我觉得属性啊，属性三大属性都要有。其实六尾还好哎，因为它只有一招。可是我们想要让它进化成九尾，我建议各位可以练有两招的，像这六尾这么只有一招，其实就是废招。嗯，可惜啊，所以其实六也不应该练，该练的是皮卡丘，海星星可以。我觉得只有一招技能这样很亏啊，可是六也好坦啊。我开始推五哎，好，所以今天跟大家介绍迷你龙的配方。哎、欸，有没有会觉得我很有事啊？一下子那一只要练，那一下子要不要练？啊，不是啊，他就只有一招技能而已啊。啊，算了啦。那你们可以，就是如果怕就是打了很久的话，也可以直接扫更烂的，因为他其实重点只是为了要经验值。还有，就是开钩的方法嘛。欸、等一下哈，我们在玩的同时候，哎、欸，对哦，我每次玩 Pokemon Go， 我都忘记开那个我的，各位知道吗 ？Pokemon Go 不是有那个礼物吗？因为我现在我都是忘记开啊，所以
我现在载 Pokemon Go， 我边实况，然后边开好了。我 Pokemon Go 容量好小哦，我就觉得 Pokemon Go 很猛，他们直立式很的手游，很像容量都很小。不是全萤幕的话，应该容量都不会很大。小呆呆，其实我觉得游戏的手机游戏的容量也是蛮大的。我现在看到最狂的应该都是1-2G 吧，没有人可以破这个界限，破我就觉得太扯了。所以说现在手游大作太多了。我也可以了，呆呆，这个也可以喷太远了。你们觉得艾比狼要练吗？我觉得还好。哇！想不到这种烂关卡要打那么久。好啦，那今天就玩到这边喽。喜欢这影片的话，请帮我点个喜欢。想要继续追踪的话，就订阅我的频道。之后大家赶快跟我留这个，赶快跟我分享一下攻略好不好？我都会帮你们留言记起来，然后下次可以开的时候就直接开给你们看。好，然后我也在犹豫说，如果我们这样开，我们东西一定会爆满嘛？之后再扩充看看好了。所以一次就是20只，不错哦。有一算佛心啊，每天都有送东西，可是大家要记得领就对了，你没领就没有。好啦，拜拜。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并且订阅咯。没领就没有，有领就有啊。OK， 好啦，好好玩啊，很像有收集的概念呢。